先生既见识过他的命短，那先生就该顺应天意，莫要用无形之中再生孽缘。若再接触逆天而行，恐怕先生自己也结束难逃。逆天就逆天吧。 压境，沿途的烽火台居然没有一个点燃烽火，为何？左相，你说。陛下，相国他没来。停！停！快停！相国大人说了，不到大夜寺，公子的马车不能停。为什么？ 今日有变，什么？相国大人说了，到了大夜寺，自有人和护着公子周全。你为什么带着黑色宝剑？公子，若是不调转回去，我便自刎于今日。掉头。 Thank you.
阿玛，你醒醒！